当我假装没看到未来老丈人在家。霞，你爸今天给我发工资了啊，然后我那个都给你转过去了，然后我那个就留了50块钱，就是我平时那个你也别说我，就平时我先留个买个水、坐个车啥的啊。不是啥意思，我要平时你不给我钱，我上班我还得走道上，太累了，我渴了，我买水我都没钱。然后那个我还有个事儿啊，你快递我都给你取了，但是我先跪下跟你说句话啊，我这个。不是我不起来，你得等我说完我再起来。就是你看那个你这快递以后能不能少买点啊？我都给你取，还有10多个没取呢。我寻思咱都过日子，然后你那不能这么花呀，那钱呢，对不对？咱一个月少买一两件行不行？不行啊？哎，天，你搁这跪啥呢？赶紧起来！哎呦，叔，你啥时候来的？我啥时候来半天了都，听咱唠半天了都是。你怎么回事啊？你这工资，贴着工资全打你卡上了，就给你留50块钱。对对对对，叔，那个你瞎说，我工资是为了我好。他说帮我管钱，怕我乱花哈。什么怕你乱花呀？乱花就给你50块钱呢？啊，你真的啊，以后的钱都给天儿，把你的钱都全打在他卡上，听着没？你们不用管钱，你不是叔，你这么整不行，我管不了钱。有啥不行的？天儿，你不用害怕，有事跟我说，我治不了你了，你还。哎，那个闹铃响了，我到点儿。那个叔，我忙去了，你俩先聊聊啊。什么闹铃响了？啊，我忙去了。忙啥去？不是到点儿了，我该那个接热水给那个下洗脚去了。什么？啊，洗脚？啊，是啊。你现在是越来越欺负人了呢？啊，没有没有钱能撒谎吗？还给你洗脚，你越大越欺负人，你都啊。